我是你的亲爸爸呀！林天仁，我不认识你。你等等，我让你看看照片，你就相信了。你坐，看清楚了啊。这个，就是你妈彭大娟，旁边这个，那就是我啊。认识了吧？这是小智的妈妈，不是我妈妈，我妈妈是汪晴。你少啰嗦，你就是跟大娟生的吗？我就是你爸爸。 我说是就是，你敢不听？我要找妈妈，我要找妈妈。你哭啥呀？啊，你妈找死了。你啰嗦什么呀你啊？小丫头，你给我听清楚了啊！你给我乖乖在这儿，否则我不给你吃，不给你喝，我饿死你啊！你是坏人，我才不吃你的东西呢！我要找我奶奶。那么烦呐！ 受不了了，我都！孩子哪有不烦的？我提不下蛋。这时候不管你了啊！那告你一句啊，那别人家孩子冲出来，你敢？臭娘们儿，你个！我跟你说啊，眼前这孩子，要是那个男孩，我还真害怕。你看这小丫头，她就是个王金家的吗？不信你到医院去查一下什么地，什么歪就能查出来。你说这孩子多好看呢！ 你给我好好看着，我们俩以后他后三代都不会缺钱花，我再也不用给你开车拉货了。你想得美！那他们现在怎么办？啊？给他关屋里啊！过一两天之后签完字翻房再说呗。哎，可你看他这哭的啊，这万一别人听见了，把警察招来怎么办？关后院仓库去，他就是喊破嗓子，别人也听不见呢。 好，秋叶，好，秋叶，快走！快走！王晴，知道在哪儿吗？让大美带路，大美知道王金家在哪儿。上车！快，赶紧上车！王晴，要不要打电话报警？ 吃饭，我看待我饿了，到底吃不吃？求求你放过我，我妈妈会给你很多很多钱。你妈妈能有多少钱啊？啊！我告诉你，小丫头骗子，你可值钱了，比你妈妈呀值多多了。 交出来！谁说豆豆带我的？哼，菜市场小贩亲口告诉我的，是你老婆把豆豆带走的。
光天化日之下拐骗小孩，你这是犯法，你知道吗？我说没有就没有，不信你们可以搜啊。不要以为你带人来我就还怕你，我到公安局检举你，让你这边都走。告诉你王军，你说这话根本就威胁不了我。哼，口气倒不小啊，等着瞧啊。我姐怎么就嫁给你这个无耻混蛋呢？今天我先不跟你俩计较。怎么找到了吗？一定是你把豆豆给藏起来了。这屋子里你们都搜遍了，怎么还没完没了了？当然了，孩子是你们带走的，当然找你要人了。哎，你这话可不能乱说啊！你有证据吗？小熊，小熊，早上豆豆跟我在市场，还带着这个呢。豆豆肯定在你那儿。这个小熊是豆豆的，豆豆肯定来过这儿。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婉君，你赶紧把孩子放出来，否则我绝不放过你。想要孩子，可以，不过要一手交钱一手交人。我告诉你，你可知道啊？这个孩子可值大钱了，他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啊！王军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豆豆可是你的亲生女儿，你要拿她怎么办呢？你要我要拆迁款呢，要么一个人一笔钱，要么折平方，我当然得留着她呀。王军，我知道了，这样。先把孩子交出来，钱的事儿好说。把人还你，你来个翻脸不认人，我才不上你当呢。哼！为了几间房子，你就绑架自己的亲生女儿，你简直是禽兽不如！什么叫绑架呀？我自己的孩子我带回家，谁敢说绑架呀？他公安局他也不敢说呀。哼！王军，你良心被狗吃了吧？你就是一个混蛋，你知道吗？你怎么欺负大娟的？你是怎么对待我们母女的？我跟你拼了！我拼了！你个死老太婆，你不想活了？王军，你说你到底放不放孩子？交钱放人，没得商量。王军，刚才你所说的这些话，我全给录下来了。如果你不放孩子，我这就报警。赶紧把孩子放出来，否则我绝不放过你。想要孩子，可以，不过。要一手交钱一手交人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可值大钱了，他可不是一个小数目啊。豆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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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醒醒，醒醒，豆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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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送医院了，不然来不及了。送医院，当心点，当心点。我真是疯了，我真是疯了！我怎么能让彭生把豆豆带走呢？啊！豆豆要是留在我身边，就不会有这样的事了。建平啊，豆豆不会有事的，对不对？啊！你也别太自责了，你放心吧，豆豆一定会好的。我才是真正的罪魁祸首，当初我就不应该做这种伤天害理的事儿。请问哪位是彭大美？我是。啊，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吗？那我已经打电话自首了。警察同志，你们赶紧去抓王军和他妻子，他们绑架孩子导致孩子昏迷，你们一定要抓住他。我们已经派人过去了，请你跟我们走吧。大美，大美，妈，你别难过。发生今天这样的事都是我不好，我错了，妈，女儿对不起，女儿不孝，你多保重。大美，你没错，都是那个丧尽天良王军害你，妈不怪你。妈，再怎么说我也不应该做这样的事，这是我罪有应得，我应该受到法律的制裁。王晴，尹先生，我真的很对不起你。大伟，
哎呀，好了好了，这是逃命，你拿什么拿呀？你催什么催呀？哎，拿点能用就行了，快。等等，王南芳，我冤枉，我冤枉，我冤枉啊！冤枉！回公安局再说。走啊，走吧，快点，走！哎，走，快点，走，快点，这。大夫，医生，什么情况？命是救回来了，心跳也恢复正常，不过意识还没有恢复，目前昏迷指数只有3，情况不是很乐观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呢？孩子因为缺氧时间太久，造成脑细胞严重损伤。那完全恢复的可能性到底有多大？这个真的很难说，就算他清醒过来，恐怕也会变成植物人。植物人，我们豆豆还是个孩子，老天爷不能这么对他呀！病人还在高压舱房治疗，暂时还不能进去看他们。等病情稳定下来，我们会通知家属。姐，你们可算回来了，豆豆呢？哎，芳姐啊，